家好，我是铃铛姐姐。疫情期间待在家里面的时间是不是越来越长了呢？不过外面好多餐厅都还没有开放，我发现啊，越来越多人开始囤粮，甚至自己下厨，所以冰箱的使用率啊越来越高了。不过各位有没有注意到呢？冰箱是少数我们在家里面全天候运转的一个家电，所以它的耗电量啊占我们整体的家庭用电量 20%，不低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只要我们正确的使用冰箱，无形中可以省下不少的电哦。不知道各位家里的冰箱都放了多少食物呢？其实不管是哪一格啊，尽量都不要超过8分满，像这样子里面的冷空气可以好好的循环流通，冰箱才能达到最省电的效果哦。如果放得太满，里面的冷空气没有办法好好循环，感应器它会误判，以为里面的冷度不够而命令压缩机加速运转，这样子当然就更耗电咯。说到这个，我刚刚呢煮好了一锅绿豆汤，已经放到常温，正准备要冰进冰箱里面。如果在温热的时候就放进去，也会增加压缩机的负担哦。那既然我现在要打开冰箱了，就可以来想想看有没有什么东西要顺便拿出来，一次打开全部拿取，不要开开关关的，不然那冷空气都飞走了。等一下我要做个早餐，那我要拿面包、鸡蛋还有果酱。好，面包、鸡蛋还有果酱，太好啦。哎呀，冰箱的胶条太久没有清理了，这样也不行哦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定期的用湿抹布去擦拭冰箱的胶条呢？冰箱的这个门缝胶条啊，如果有定期的擦拭去做保养的话，可以避免冷空气的流失。那工研院啊也有实际做过测试哦，如果冰箱胶条老旧而且没有保养的话，一年可能会多出200多元的电费。没想到吧，原来啊注意这些小细节，无形中可以为我们省下这么多的电呢。最后要告诉大家一个好康，今年荒野跟工研院合作推出节能行动家积点平台，上面有更多的节电妙招跟节电奖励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哦。节能行动家积点平台，记录你的用电状况，只要记录越多电费单，用电比去年同期少，再邀请朋友来参加，奖品就会更丰富哦。邀请你扫描 QR Code 一起加入节能行动家的行列，耶！